男友英雄救美，心动名场面，神仙男友。你们要干嘛？你给我！外星人男友，好心人能帮个忙吗？帮我把这扭蛋机掰开。我记得那不一样的瞬间还停泊在我的心底，他在等待着被万千人倾听。我多希望未来的赶紧看看那丫头吧，别给冻死了。钱呢？这是你的医药费。以后不准来骚扰天君。放心，他们不会再找你麻烦了。我有罪。超能力男友。这就是老板要的玩意儿，走。流星雨落进你眼睛，烟火雨匆匆。你没事吧？我要是赢了，我要你明晚陪我去看阴星座流星雨。可以。我青春。慢点，没事吧？我怎么样？宋小姐是全江里最会穿的时尚，你是全江里最会揩油的流氓。这条裙子完美的展现了你精致的锁骨。不客气。谁在帮我？